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出发挑战北方极寒已经10天了哈，一直都是住车上，没有来住店。然后前几天不幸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，导致我那辆车现在正在维修厂维修。然后我就来租了一个店哈，然后本想着来住店，把这个。洗个澡啊，洗个头啊，该洗的洗一洗啊。但是住店这里真的是什么都没有，你看，我把这个吹风机都带来了，奈何不能洗头。看一下这个，我住个房间哈。其实房间这边，我所处的位置是青阳哈，这房间都挺贵的哈，这边住宿比较贵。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便宜的，但是对于我们那边的标准来说的话，也不便宜了哈。这个房间55，看一下，这55啥都没有，没有暖气，房间还是挺大的，一个桌子，纸都没有，纸都是我自己去买的。我昨天看见这个房间，我说随便睡个觉嘛，没事。然后他在网上看的是有公共的卫浴这些哈。但是没有的，厕所离这里还挺远的，而且是一个很小很小的一个厕所，厕所里面奇特无比。这个门可能是装反了的原因吧，它要在外面要拿钥匙才能打开。然后，这个桌子上面什么都没有，这都是我的哈，这都是我的。然后这个插板还好一点哈。这个插板接触不良，我插上去都嘣，都插出火花了。这几个我都试过，我都不行，然后只有用那一个，还好有电热毯。怎么说呢？反正看这里面是挺干净的哈，就是什么都没有。在网上看的有公共卫浴这些啊，什么什么都没有。好了，这个我也不说了。澡也没有洗成，真的是。然后现在我要去看我那车修好了没有。现在出去吃个饭，看看我那个，再去看看我那车修好没有。你看，这个窗帘也是坏的。这里有盆子，这里有盆子都没有热水，都是水都没有。然后正常的话。现在住宿的话，你最少有个热水壶嘛，结果什么都没有，窗帘也是坏的。住店退押金，找不到人，等了很久了。我在找了一个电话，我打过去。电话也打不了，这是座机号码。估计这个要区号，这里的区号是多少我也不知道。退房，啊，等了好久了，退房，那人跑哪里去了？真的是，你这种破地方真的是还要这个还要交押金，什么房间里面什么都没有的。退房还找不到人呢，又等了很久，我在隔壁问了一个电话，哎，这他妈这破地方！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还无法接通，再打一下。通了，这次通了。退房啊，退房啊！你这没有人啊，等了好久了。退房。知道了，你快一点嘛！我等了好久了，一直都没有人，我叫也叫不进。你看这个态度多差。
直接把电话挂了。打了电话过了10多分钟才过来，然后现在又去查房了，我真搞不懂他这个房间有什么查的，什么都没有，真的是，哎呀，吃碗刀削面。你说你们那概念咋嘛的？谁去是个吃冤家？谁吃冤家？哦，我找过一个酒店证明再给你开。哦。饭吃好了，然后现在叫了一个滴滴去我修车的地方。这里过去还挺远的，6-7公里啊。然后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找这么远的地方来住宿呢？因为我修车那附近住宿的都挺贵，而且那附近没有，也是要最近的哈，也要2公里左右才有住宿的地方。然后我图便宜嘛，然后我就在网上找到了这个市中心这边，市中心这边的房子它相对来说要便宜很多，就像我住那个55，但是你整体算下来你55啊，那个什么都没有，而且这个澡也没洗成，头也没洗成，脚也没洗成，那直到现在我脸都没有洗，我还不如住车上，真的是。但是我那个车在修，也不能住车上，没有办法。然后其实在这边住的话，你整体算着的话不便宜的，你打个车过去过来10几块钱，然后再打个车回去也要那个10几块钱，那么我那里55加起来就80-90了。而且我住的这个还住得我很不爽，早知道我就在那边，就156的，我也不是经常住是吧，我去住一天也可以呀，住一天衣服该洗洗的就洗洗衣服，然后反正该洗的就洗洗嘛。现在搞得我这个车马上到了哈，然后视频就这样子了，我现在去修理厂了哈，我是小明，在这里将记录下我这一路的旅行经历和精彩故事，愿与你分享，感谢观看啊，喜欢的朋友请帮忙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